就有所谓的集体减重的一些计划啊，透过职场啊、学校啊、医院，就是说大家用集体减重的方式，赶快把油给晒出来哈。其实，在推动这四年哈，有非常辉煌的成果哈。我们是花莲县是最快达标的一个县市哈。那我们也希望说，在今年新的一年呢哈，能够有更积极的一个推动的一个模式，就是希望是用职场的模式，不是用个人啊。那各个职场呢哈，大家就是用捐油。那有些学校，那我们徐路县也特别说，希望我们的县府的各相关单位呢，哈，也可以共同来推动这个集体减重。那这个肥胖呢，造成的第一个原因，它就是癌症啊，七大的慢性疾病呢，跟这个肥胖呢，是有息息的相关哦。所以我们卫生局呢，积极在推动这个减重的计划，也让很多的慢性疾病可以缓下来，节省很多的一些的资源哈。那我们今年研发的这个就是一个有氧健康操，我们是用一个水瓶的样式，像一个举重的东西哈。那这个非常方便哈。这个、有氧健康操呢，它的音乐也非常好，希望推动到每一个职场哈，每一个团队，大家每天都有运动哈，那也可以让你身心都很愉快哈。聪明吃，快乐动，记得天天量体重。其实聪明吃就是把它变成你的日常生活。就是这样子，不要刻意说哦，我那这个不吃那个不吃，还是要饮食，还是要这个营养要均衡。那快乐动就是保持愉快的身心灵，快乐动每天出来做志工，帮你活到120哦。那每一年真的是看到我们这个卫生局哦，推动了很多的活动，而且都是我们全国的标杆，像无边部落或者是500卡的这个便当，这个我们都享受享用过那个美食。大家的评价都非常好。那其实每一个人的身体健康，意思就是家庭的幸福。身体的健康，你的人生才会是彩色的。我平常的运动通常我都是以慢跑，慢跑，慢跑通常都是以要求自己在1个小时左右。现在身体上有很多年纪大了，现在身体上很多肢体上有很多毛病，所以因此，要那个健康的这个有健康的身体，才能够这个生活比较有正常一点。健康好，它有一个好处，它会活化你的功能，不会那么早的退化。因为像我平常我一个习惯，就是早上一定会起来运动。我现在还可以持续一天早一次活动就一定要1个多小时啊。这个我不只为了说我要求我的健康，我可以把这个健康的美，跟着把它周边的效那个价值也跟它提高，啊，就是这样。所以说也带动我的老婆、妻子、孩子啊，都往这个健康。我健康是很正面的。一起加入纠团减重行列，我都可以了，你也可以。我们要一起减盐去油低热量，一起瘦身拿大奖，把它铲掉吧！聪明吃，快乐动，天天量体重，我们一起结合起来铲掉1万公斤的油，好不？